明明是只正经的男表，内心却怀揣着一颗少女的心。今天维修到一块比较特殊的宝路华机械男表，虽说它是机械男表，但是呢，却搭载了一枚女士的 ETA2671机芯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接下来我们来看看。可以看到它的内部空间其实是挺大的，有 31.7 毫米，完全可以安装得下2824或者是2892机芯，完全是可以的。可是它却安装了一个2671机芯，不明白这厂家的想法。有着独特的外观设计理念，很难想象这是来自10几年前的设计。经典复古的坦克表链，摸起来非常的柔顺，有着丝滑的手感。表盘经过漫长的岁月的洗礼，也没有在它身上留下些许痕迹。都这么多年过去了，顾客描述手表一直都有佩戴，机芯内部看起来只有少量的进水的痕迹，有一点点的发霉，不过没有太大的影响。修复好之后跟新表一样的了，真不愧是 ETA 机芯，修复好后依然稳如老狗，走时精准。宝路华手表属于冷门系列，很多人都没有听说过，但是宝路华曾经在1960年出过一个英叉10英机芯，轰动一时。我是钟表匠飞淼，关注我，修表不迷路。